为了早日实现财富自由，过上不羞不臊的钓鱼生活，我决定手搓一个钓鱼圣地，一边钓鱼一边养鱼，岂不乐哉？经过大半个月的搜寻，终于在深山老林中觅得一处荒废鱼塘。鱼塘面积为10亩，由山泉水汇聚而成，风景优美，空气清新，鸟语花香，归隐山林，独钓山间，岂不美哉？我计划在水边搭建一个钓角楼，关门即休息，开门便钓鱼，简直就是钓鱼人的天堂啊！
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，天天在那里炸水，搞得我心痒痒的。今天晚上我得收拾一下它。来看一下我这10亩大水库，今晚能给我怎样一个惊喜？在自家渔场钓鱼，这感觉前所未有。哎呀，来鱼！哇，这个什么鱼？哎呀！解锁第一个鱼种了，这个氛围感绝了！你听这个呱呱呱呱呱的叫声，估计今晚是个睡得很好的了。来又来又哎，又是土糖色，这东西啊，本地45一斤啊，听说可以煲粥、煲汤，都特别鲜美。上树了，上树了。虽然说大树底下好乘凉，但是对我们钓鱼佬一点都不友好。看到没有？暂时在我这个水库呢，就只发现了2个鱼种：青草纪里扁、连庸年杆鲈。接下来就是要把这个水库的鱼种丰富上去，数量增加上来，致敬自由的每一天。明天见。